能在梦中死去是多么幸福啊，逐渐的坠入，逐渐的坠入，坠入到梦里。您说的很对啊，我的心情就像做了美梦一样，能得到您亲自动手了结这条命的殊荣，也好高兴能够听到其他鬼临死前的哀嚎，真是太幸福了。I know.